他的常民生活的、他的宗教生活的、他的种种的这个部分。然后这些东西在这个时期之内，是不是已经产生了某种变化？然后到下一个时期的时候，它产生更剧烈的变化。然后，那每一个时期它会有一些关键词，像这个作者所一直讨论的那个全球化商业主义的这个部分，我自己在讲文化社会学的时候也会强调。那个东西如果是用分歧来讲的话，那它当然就会放在最后这一期讲，那就比较集中嘛，就不会变成说每一次都要再讲一次全球化，全球化要讲4次，然后5次这样子，就比较不会是这个样子。我会觉得，我们会了解那个作品，然后那个元素，那个元素怎么样一步一步的变成一个单位，怎么样一步一步的变成一个作品，那个作品我们怎么去理解它？这个作品不管它是 high culture 或者 low culture，我们怎么去理解它？这个很重要，就牵涉到那个社会脉络。所以我会从这个角度来想的话，大概会还是用编年分期的方式。可是当然这种方式写出来，第一个被人家 K 的就是为什么要这样分？因为没有一种分歧是绝对不懈可击的。那你切哪一个半代点？比如说你要切陈达被发现那一年，为什么？你要切那个社区总体营造吗？为什么？那这个东西其实都有太多的争议这样子。不过原则上，粗略的这样子去分析，就会是比较可惜。对。所以它这个东西，它的分法，它的这个跟分析做的主要结构的地方，很大的差别，就是写出来的东西就很不一样。对，就很不一样。如果这几章我们全部都用分歧来写的话，就会像我们那个文化处展览那个一样，就会比较类似那个状态，就是变成说他可能从日治时期开始讲，然后那时候就可能就会讲到一些比如说那个西方元素的引进的第一阶段，然后一路写到60、70年代的时候，可能就是西方元素的再次引进，更强烈的那种现代主义这样子。可是那样的写法就会跟现在这个状况不太一样。它现在变成是集中讨论一种特定的表达去这样子。有其他成为报纸写导入这个，台北，这个手艺被禁止，那大家应该控制一下时间。你说你要直接去等高点吗？待会载你回去啊。他会走的时候载你。可以把你给走。因为我一直在算着我要坐9点11分的那个台铁这样子，因为那个高铁最后一班是10点12分。10点12不是10点。10点12，10点12是最后一班。你要几点走10点12。对。台铁9点11到那边。主任接你的话送你的话，谢谢时间嘛。谢谢。来，有主任那个让我搭便车的话，太感激。因为我也要回去。主任送我的话，那就可以放宽心，大家都来讨论。谢谢主任。没有，这个是那个你也是找到了好多很有趣的连接，都是跟那个这边没有知道的暖场用，暖场用。来看看其他，不用客气啦，这个是。然后我觉得原住民跟汉人其实有很大的文化实践的部分，就是歌舞。因为你说工艺的话，就是有不同的工艺手法。那宗教的那个部分，汉人有汉人宗教崇拜，可是基本上跟那个原民各族的那个宗教崇拜是比较不一样的。汉人的宗教崇拜很多时候就已经不会是创世神话的那种方式。可是也是有宗教性在里面，有时候你说宗教性的部分，然后或者是公益性的部分，这个都有。那歌的部分其实基本上也都有，是还有一个比较有趣的舞蹈这件事情。舞蹈这件事情，我长期以来都觉得汉人是世界上少数没有社交舞蹈的民族。这个大概是全世界最汉人，是这里品牌，就是。
抽一抽。我来回应一下，大家还没有要说一的话，就是我觉得今天那个钟老师的这个导读非常的精彩，他有利有破。一中老师的利是让我想到学生跟我讲说，上一中老师的课都不会睡觉，为什么呢？因为他是跳来跳去。但是他可以把一本书不同的段落抓在一起来谈，我觉得这个是功力啊，我做不到，我只能说page by page 这样慢慢来。这个是一个就是连结连结的能力，就是力是说把我们对这几章的这个内涵做一个复原重建啊。那他也观察到说，这个好像这个作者就是把那个理念抽象理论放在后面去啊。那个主任上次导有提到说，那个写这个东西要有一个这样的理念在前头嘛，因为他的第1章、第2章是讲这个理论嘛。是英雄所限定。对，那这个主任就说，不要，不管只是力的部分就是至少那个皮克球是抓到的。我也比较偏好。破的部分就是说，他也点出来这个文本的一些局限性比如说介绍这个文化形态基础那几种嘛。那我这个这个部分你要帮那个李业正老师说点话，因为他宗教另外有一篇对不对？宗教另外有一篇然后这个据讲座教授是主编嘛他说这个部分被他砍掉几10万字了，所以要砍掉什么东西，今天他不在，不然他就可以讲更多因为说东西太多，经费有限，篇幅有限，那就砍了那就是说，张老师也帮我们指出来一些路，就刚刚主任深入去问说如果你来写的时候可以怎么做你也讲到编年史的方式、分期的方式，那困难不在于怎么分断代、怎么断历史，可能是在这商量去。所以我们也是说，一个诱因就是期待说，有张老师张一东版的屏东文化甚至文化就是教这个课嘛，在这里的学者这个我们是好像是可以这样的期待是观察到、听到张老师那个很精彩的至少我们没有睡觉，不然我打瞌睡那我也有一些观察，比如说像这个210页210页最后一章的最后的小结那他有提到说，我们屏东的文化政策其实有4个方面比如第一个在210页的最下面这一段210页第一是深入调查文化资产、地方文化资产拟定保存再生计划第二是以社区营造促进草根文化的发展第3个是文化结合教育系统作为扎根的学习场。最后是第4，文化经济创造地方文化活力。他自己归纳出来这个4大方针但是他前面的讨论几乎没有完全按照这个来讲，我是觉得有点断裂。至少比如说，特别是第3个几乎就没有谈文化怎么去结合教育系统，作为扎根学习的这个场域。也许当初有一个教育篇的设计。那讲座教授一开始找我不敢接，那时候没有答应所以我们这个很惭愧，就是说我们有一个师范学校在这里，但是我们没有生产出来教育片。这个我觉得是可能当初也许他但是这个架构上的话，就比较没有完全发。你刚刚的导读也有提到说，它其实比较活动就看得见的那个形式。东西那现在在社区营造部分，他也讲的比较少说真的讲的比较少，什么违纪那个等于社区营造，我也不太清楚没有很大的把握。那我觉得是这个4大方针，也许是我觉得是跟前面连不太起来，但是它是有用的东西，它怎么来看不太清楚那对照我们现在的文化处长，他的4大重点。第一个是建立屏东符号什么是屏东符号？很多人在问
第二个是说那个文化资产的抢救啊，文化资产抢救好像就是第一点嘛深入调查地方文化资产，所以刚刚讲说屏东的核电要被回炉，就抢救那个，因为被那个军人自由社占领了嘛，拿去当二房东对，他拿去当那个二房东给那个小红牛什么的了解。那第三个他是说，就是演艺厅演艺厅要把它弄起来。这是第三个文化产业，文化产业大概就等于第四个啦。对，文化经济嘛对不对？那文化资产那个保存抢救大概是第一个啦。对，那演艺厅就不知道要属于哪一个这个是感觉上就是中间这两个字比较没有被现任的文化处长考虑，至少他的任期有限就是他是说县长给他的任务了，是他的任务了但是我会连接到现在毕竟我还是比较有点政策社造的背景我会想到说这个的可操纵性是怎样那中间那两个其实是也是比较现代的所以一样，就是一个是文化资产，一个是那个文创，一个是演艺厅，还有一个是建立屏东符号。这很多人问说什么叫屏东符号？第一个是建立屏东符号，第二个是文化资产的抢救第三个是文创所以第四个就是演艺厅那个符号是最难的一件事情我上一次在台北的时候，要跟一个外国人解释，很辛苦，因为他完全不理解为什么我坐一个缆车的时候，我要看见Hello Kitty跟猫熊。然后我就要跟他解释说，因为这边是三猫一起，有猫熊，有Hello Kitty，然后还有猫空。不过这三猫没有一只是真的猫，猫空不是真的猫，猫熊不是真的猫，Hello Kitty也不是真的猫。可是它的那个设计就是变成说，它把它构造成一个猫缆的符号，然后把只要是中文里面有猫的全部都转过来，然后是一个商业取向的那种制作方式，完全不考虑外国人，因为对外国人看不懂。比如 three cats together, none of them is really a cat。那所以你说建立符号，其实真的要建立的话，是一件很辛苦的事情。那我比较期待我们千万不要走成猫人的样子，就是说我们屏东，你说大武山也好，或者是像我们新的效果就是用大武山，那你说用大武山也好，或是用其他大家熟悉的符码这样子去构造，那应该可以试试看。不过这个东西很难讨好所有人。另外那个147页介绍到屏东的流行歌手。那第一个是陈一郎那个出生年代都不错他应该是1953年，民国43、42，大概可以改一下。就那个陈一郎陈一郎他是1953年出生，2001年过世。他没有写那个死掉的年代但是他出生他户籍为1942年，换应该是1942年。他在换算的时候没有换算好。应该是1953年，他是一个人，我不知道是不是大家会认到什么陈一郎那个什么陈双刘明芳施孝荣戴汉宇，然后写抓这里面讲那个连结其实也是可以欣赏一下，是不是代表很多的流行文化？什么意义上它能代表很多呢？对这个其实是因为他是这里的人。对，这个其实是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到底什么是屏东文化？就像你今天去说对不起，还是讲台湾电影，因为教这个比较熟。说什么是台湾电影？台湾人拍的就是台湾电影，上人拍的台湾拍，而且还在台湾拍，常常看你们在台湾，那会自然的长在屏东，整出戏就是在台湾拍。那你说他们在台湾电影嘛？就开玩笑，这怎么算？怎么算你也不会把它算进去。所以你说，那什么是台湾电影？就跟什么是屏东的歌谣，一定是要屏东人唱的。那这边比如说绘画的话，有的人他不是屏东人，他来屏东，看着屏东的景色去创作他的绘画。那
那这时候，我们是不是要以作品为认定，还是作品加人，还是怎么样？还是说每一件事情都是 case by case， 有 case 的我们再来讨论。它这个脉络里面最推崇成语啦，它是说它的歌声能够展现出来东港跟讨海的是那种乡下，因为那个要跟利用这种力感啊，它比较推崇。那最后面那个台湾的女生戴爱玲的大比例，根本就是跟一般的流行歌手没有一样，它就是讲国语的，国语的，包括施孝荣也是国语的，他也不是唱原住民的曲子，虽然他也是台湾族。我想那个也不能太苛责了，这个是流行文化啊。另外中间那两个客家的，各是客家的词，有上去百科啊，查一下。像有一些地方小小的教会，其实都在比较修正。比方前面第一次提到成双的时候，而且客家邓丽君，然后加了一个豆饼，然后才成双。你以为屏东有两个，一个是成双，一个是客家邓丽君，其他同一个人中间多了一个豆饼，会有这种误解。然后主编李老师刚刚说那个很重要，就是那个教育的那个部分，像这样读过去的时候，觉得有很多东西可以当材料啊，比如说你在那个国小、国中的教育里面，音乐课、美术课，你就去看这些屏东的画，然后就像刚刚那一幅画，很清清楚楚用艺术史的方式解释给学生听。那你学到的也是三角构图啊，对不对？你学到的也是这些绘画技巧啊。那你全世界所有的精彩的画作都可以让你学这些技巧，都可以让你学这些知识。那你就用屏东的，对不对？你就用屏东的来学，不是很好吗？而且你就会知道说，哦，这个东西它结合了原民文化跟汉人文化，这跟你去找到一个外国的画，跟你说这结合了法兰西文化跟德意志文化，差很多，对不对？那我们就生活在这里，所以你今天讲结合原民文化跟汉人文化，我们听得懂。对，你去找一个很遥远的地方，去说这结合了法兰西跟德意志，你想小孩子哪听得懂？直接跟他生活那很远，那等他长大再学。可是，一开始的时候，我就觉得，如果我们很多的那个教材，可以就是从这边所提到的这些作品，不管是宗教性活动也好，或者是这些歌谣，或者是这些绘画的作品，不管它是 high culture 或者是 popular culture，怎么样可以融入到那种教学里面？这是最简单的，比较复杂的，像那边所写的还没有那么简单。可是比较简单就是说直接应用它其实就是一个方式，因为就教育它的目的来说的话，他想要达成那个目的，他选用的材料只要够分量，都可以达到那个目标的时候，那我们为什么不选择够分量的屏东的材料？那其实台湾每个地方都这样做，我们的地方选择可以做得起来。这是我的想法，就是关于那个教育。然后有些东西可能要说，好像那个热博就不见了，那个他有提到热博，因为我离开毕业社教系以后，往人类学这边去研究了。那我大概就他刚才有提到一些原住民老师提到的一些原住民的部分，给大家做补充，或者是做匡正。首先，其实它阶级目前人类学不谈阶级，谈的是接续。所以说，我们台湾族应该是接续，那接续英文应该是 hierarchy， 就是接续，就是说它除了代表说它这个社会角色是会流动之外，那另外那个法国有个人的学校叫卢斯，他提出一个更全面的看法是说，我们过去因为他这个部分他讲头目嘛，但其实我们原住民真正的用词不是头目，我们是有自己的词马泽仔的，可是。那个马泽斋被翻成头目的话，它是不是就有一个阶级性？可是实际上，以我们的文化元素来讲，它是一个二元并存。就跟那个卢斯梦讲，也就是说，卢斯梦他是用性别来讲，就是说，以前我们会谈说母系社会或父系社会，可是实际上没有父母系这个问题，应该是这个社会是男女共存，而是那个角色的问题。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如果我们用这个角度来看，台湾主席是一个阶级社会，再来说他的身份的确是会流动的。这是其一，其二是有所谓的，我们用中文讲有所谓的贵族，其实就会有所谓的平民。那我们过去的物质文化里就比较偏重在贵族嘛，大家可能都知道。可是平民代表的意义是什么？
它其实要两者看起来才会完整，这是第一个要跟大家解释。那第二个刚刚也有提到说琉璃珠，它的这个研究是正确的哦，但是我们从人类学的，因为人类学还有跟考古有关系嘛，那其实琉璃珠他们有做过那个光谱的认定啊，它的确是个外来物，因为它的那个什么，它的泥土的那种组成哦，是在台湾是没有的，这个是确定的。那第二个呢，就大家刚刚有讲那个海角7号，那这个回应到老师们讲再现的。其实我们目前大家所知道的琉璃珠，就是说所谓新一代的创作，它是玻璃，它是烧的，是烧的啦，不是，对，所以其实不要说真正，就是说我们一般的原住民，我们台湾我们是知道那个珠珠拿来，我们一看就知道是真的还是，不是说真的，就是说是新的还是旧的。那当然我们在传统仪式里面，我们绝对是带旧的，但是在很多时候我们会用那个新的来去做一个再现，比如说，可是这个新的东西代表什么呢？我自己的判读是，它其实代表一种集体认同，它集体认同，因为刚刚老师们有讲到说，不管是那些雕刻或那些符号，到底对台湾社会结构来讲它是什么？其实它是一种身份的，这是我的看法，就是它是一个身份的区分，因为其实那些符号，它代表它里面有讲一个家务社会，也许以后在原住民片的时候，我们再来谈这个家务社会，就说它每一个家务或每一个所谓的亲属关系里面，它都有一个符号，一个物质的符号。那可是这个符号，当它变成，就说台湾族这个主体，或者说经过殖民化之后，它被重新拆解，这些东西都被解构的同时，那有一些我们讲说台湾三宝，其实是没有这个三宝，是我们自己创的，因为那些东西本来就在，像琉璃珠啊，它就变成一种集体的符号。那些艺术家的创作，他也其实，在部落里面，他可能就是说，他到底是不是传统？这个其实很多人会有新的想法，可是就我们来讲，我们会认为它是一个新的集体的创作，甚至是一个共同记忆的一个载体啊。我觉得这个要这样去理清。然后最后一个就是说，刚刚有提到歌舞的形式啊，我觉得这要回归到说，台湾族的社会结构里面是没有文字的。那中国，也不是中国，就是说汉人，这是我的观点，就是汉人，因为现在人类学谈空间。新的议题是谈空间，身体也作为一个空间家务也作为一个空间，环境也作为一个空间。如果我们把身体当作一个空间的话，各位有没有想过说为什么汉民族比较肢体运用比较少？因为我们讲6艺嘛，但是是哪6艺其实我也记不起来就是中国字的那一种，不是，那个就是造字的那个哲学它其实怎么转介，它其实把很多的东西都已经透过文字就可以表现。可是我们原住民或我们台湾族，它其实不是，它没有文字。那它其实是要透过这是我的观察，它要透过五官的五感，就是它要去身体接触。如果身体做一个空间的话，所以我们台湾族，我们生出来，我们就最重要的就是取名。因为这个名字它就有接续性，到你这个人在这个社会的位置，还有你的父母亲、你的整个亲属，甚至你的父母亲的家族，他的这些传说，你可以使用到哪些？它就是在这个社会被你就会框定一个位置。那你下一次的移动，或者你的下一代移动在什么时候呢？就在你的社会的某一些表征，还有婚姻仪式上，它其实家务社会就是这样。我刚刚回到前面讲说接续的话，它就是这样在流动。那最后，我想讲的就是说。所以为什么肢体对我们来讲很重要？因为有些研究是说，现在民族音乐或者说人类学会探讨说，那个歌本身到底是不是歌？其实目前大家会比较倾向它是一个叙事文体，它是一个叙事文体，而不是我们想象中的乐谱的歌啦。所以说我们台湾族的歌那个词啊，它可能是会一直换的，那曲调可能是。差不多就是那样，所以我们会倾向说，我们现在的研究会倾向说，那些歌它会在不同的场合会有不同的词，所以我们宁愿觉得它是一首诗，或者是一个叙事体，或者是一个历史故事。当然，这个也许往后再谈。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作者他谈这个物质，我是觉得我是蛮肯定的。可是他有一些词，我觉得就像老师们讲，他应该要再修正包括说阶级。接续，还有说头目，我是蛮反对用头目的，因为这会让
这会让那个我们原来的那个结构那个二元定存会有一点那个差距会越来越大。那你汉字你会吗？我不会使用汉字，因为像我们自己的人类学研究的报告，我们都是采用那个田野志里面的那一个字，比如说我们称为有那样身份的人叫马泽扎伊娜，我们就是如果我们书写，我们就是写马泽扎伊娜。对，因为你只有回到那个语言结构里面，你才能够真实的在田野志里面去呈现那个结构关系。因为你用头目用贵族，好像它中文解释它就是比较高一等，可是其实你老人家来讲我们如果不满意这个所谓的头目，其实你是可以离开的，你也是可以不用听，不用，而且他这个头目他没有说，不是像我们想象说他是国王，他可以乱杀人，即使不是，他是一个神性的代表，所以其实我觉得那样的翻译是有中文转译是有意义的，这个大概是我看起来大概就是我简单的一些回应，精彩。我看那个原著那个头目的语言是，如果用汉语，怎么解释？就是很难解释，因为现在部落里面有人称自己叫王族啦，王就是有点比较吊诡啦，因为我们如果回到这个字根那个马仔仔的字根是封王，那封王的意思，如果我们从人类学来探讨，就是说封王它就跟我们社会很接近，就是说它其实各个角色并存，各个角色都在这一个环境里面、这个空间里面并存。其实没有大小的问题，是角色的问题，分工的问题。对，分工，所以我们排湾组是长嗣继承，大家比较知道嘛。我们不是父系也不是母系，而是对，男的女的都另外一个是收养的也可以他只要排序是在那个第一个，不管他怎么来的，就算他是汉族血统，也他都是享有在那个阶序里面，他是享有那个第一顺位的。所以我们排湾组是比较强调角色的东西。所以我才会解释说，物质文化其实跟我们的社会，就陈虎老师讲的，物质文化其实是跟社会结构文化很像。那个字怎么拼？你说要拼音的话，MA， 其实我也忘记了，我要回去查。这样念的。MAZ， 我也忘记了。录音要翻领袖领导。领袖领导应该怎么说？就是说，如果翻领袖领导，又会少了他那个神性。对他那个血缘或者是神话上的神器，那也许用音译真的可以，就像比如说我们在社会科学里面讲到那个卡雷斯玛那个词，那有人就会把它翻译成圣妹，就是说今天为什么我会服从这个领导人？因为传统，所以我服从他，或者因为他的法治理性，所以我服从他，或者第三个，因为他很有魅力。那有人就会说那个魅力是有神圣性的，所以我们把它翻译成圣妹。就神圣加魅力这样，有人把它翻成圣妹，有人说翻成这样还是很奇怪，就直接叫卡里斯玛，声音翻过来，所以我们在社会里面就会有卡里斯玛式的支配。所以如果用音译，就汉语里面找声音来翻那个音译这也许是一个方法，就像那个卡里斯玛一样，就是它其实强调的东西就是说，不是只有单纯的我喜欢的，可是它有一种好像让人家要为之生为之死去追随它的那个神圣性这样，跟你刚刚讲的那个有点不太一样，但是都是相对于汉语来说比较复杂。对，但是我想问一下，可是这样别的族群，原住民族群也是这个念法？不一样，这就是很难用单一的音，那就很难。像阿美族，他有所谓他的头目，也许就可以称为头目，可是他们是选的。他们是年龄阶级里面，他们共推一个，他们觉得你就可以称为领袖，因为他们是认为你最有领袖的能力。人家真的学到。对，所以其实原民各族不一样，对，有的族可能真的可以用同目去。但是回到人类学的传统那个我们人类学的这个传统是那个我忘记他是什么名字他的那个原先的田野志，他在外国做的，他也都是音译。他就直接把当地的名词就直接在文本书写里面就做了那个音，就直接过，就没有翻译的问题。好，那个我很快讲一下，我觉得你讲的真的太精彩了。那个期待你的学弟们、学妹们，通通都可以像你这么厉害。那个，我们做梦都会笑。然后第一个就是刚刚讲到那个集体创作那个部分，集体记忆文化，我觉得很重要，就是说。文化这种东西，你在进展的过程当中，你有很多的冲撞、改变、妥协，然后重新定义。比如说像你刚刚讲的，那我会在
遗失的时候我用旧的，那新的我没有排斥，可是新的我给他一个 idea 一个意念进去，就是说这是我们共同的符号，然后我们继续再往前建筑一个共同的记忆。那这样的话，我的新旧都可以在我自己的那个文化意义上取得他们的位置。那这个东西其实是就是文化可以一直活动，一直往前这样子。你刚刚讲那个家务社会，我非常同意用那样继续去探讨。不过今天没有时间。那接续我也觉得很适合，因为不只是因为人类学更贴近这个部落的研究，还有就是说阶级在现在的词的用法里面其实很暧昧。一方面它很像是适用于所有的有层级的，你都用阶级来称呼，有的时候是这样。可是有很多时候，人文社会科学里面讲阶级的时候，它是回到马克思的传统，是跟经济有关的，也就是说跟拥有生产工具这件事情有关的时候，那你放到部落里面，尤其是那种很多共有制里面的时候，就完全搭不起来。那所以这个地方我也是很同意，就是补充另外一个理由啦。补充另外一个理由就是接续真的比较适合这样子。那还有就是你讲到那个叙事文本，那其实像比如说像那个恒春调里面，他们常常会放歌词。那我觉得你刚刚说到文字跟歌这个东西，其实可以连在一起看。也就是说，今天比如说我曾经去这样评论过一部西方的小说，它改编成电影以后，我说这个电影完全都照原著上演，然后剧情、人物各方面都没有问题，可是他拍得很糟糕。为什么？因为他没有把原著拍出来。原著其实不断的在重复同样的段落。他从法国跑到日本去买那个蚕茧、蚕的种子，然后呢要回蚕的卵要回去孵，因为他们的蚕全部都生病。他第一次去，他就这样叙述他怎么样经过西伯利亚去。第二次他又用几乎类似的句子再叙述一次。他不是在写小说，他是在写诗。他是诗歌、童话都会一直重复。三只小猪就是第一只小猪，第二只小猪，第三只小猪。因为口语文学里面这样才记得住。如果你不重复的话，口语文学很难记得住。所以口语文学里面其实很强调那个诗的传统。那你刚刚讲到叙事文本，我觉得那是一种叙事诗，也就是它跟那种后来小说兴起的那一种不重复的那一种叙事文本不太一样。它其实是一种重复的叙事诗的文本，它也是